现在的漆艺忽视了很多实用性的功能，所以我们正在让漆与生活进行更多的结合，让漆绽放更丰盛的生命力。这个是我们和红旗轿车共同研发的红旗 L5 国宾车的室内装饰。第一步是底胎，我们要将底胎打磨平整。经过粗、中、细十几道刮灰打磨，才能让它们更好的结合。第二步就是纹饰的部分了。我将大漆以一种天然的颜料调和，让它仿佛在空中滴落，形成一种生生不息、浩瀚无边的纹饰，就是我现在的这个纹饰上善若水。之后的推光是为了唤醒漆室的精气神，我们要身心合一，用温润的手来推光打磨海青五次以上。最后一步就是开漆，但经过百天后，漆的本色就会生发出来，显得通透光明。这种漆艺与工业汽车的突破性结合，就是我们漆艺生活化的一种传承实践。